我有教过你怎么拉窗帘，窗帘放在房子的外面就会有效果，不要放房子的里面，懂吗？如果你家有光害，你家有西晒的话，请你把房子外面装一个遮光帘，外面才有效哦，里面是没有效的。只要是家人就有房子的继承权吗？对付坏邻居，恶邻条款真的有用吗？大家好，我是尤杰律师，将在好房网与吴淡如一起聊聊你该知道的法律知识。记得先订阅好房网，开启小铃铛，线上见哦。下午才知道惨，最近不是天气很热吗？大家出门都要看太阳吗？不是，大家出门都知道惨。好，所以有些案子下午才知道惨，你白天去看房子，你就不知道这房子有多恐怖、光害啊！下午经过对面的什么采光罩啦、遮雨棚啦、学校啦，有没有射进来？然后这个光呢，你家就热个半死。所以有时候你回到家，为什么你家特别的热？天哪，会疯掉！什么冷气怎么开都不会冷，因为你们家被光害。那这种时候，你只有在家才会知道答案，才有下午签约了才知道这个恐怖。所以说，哎，所以跟我们拉窗帘就好，拉窗帘还是很热，好吗？你以为拉窗帘就可以挡住这些光了吗？有了，我有教过你怎么拉窗帘，窗帘放在房子的外面就会有效果，不要放房子里面，懂吗？如果你家有光害，你家有西晒的话，请你把房子外面装一个遮光帘，外面才有效哦，里面是没有效的哦，因为你把热挡在外面，你家的墙壁就不会太烫哦。如果它有雨遮，它如果可以做窗帘的话，或是窗外面有地方可以装的话，装外面才有效果，里面没有用。如果你真的是里面没有地方装，你就装隔热纸，汽车隔热纸的那种隔热纸，你把那个隔热纸隔起来。但是呢，不要做反射玻璃，因为反射玻璃是射出去，反弹出你对面的邻居，那到时候你们还是跟邻居吵架。好，所以有些下午财产要特别小心。好，再来，买了知道才知禁警。什么叫禁警？这是基地台嘛？为什么买了才知道禁警？因为通常你进了一个有景观的房子啊，你眼睛看的都是后面的青山绿水啊，这个房子红色的，有没有？其实你眼睛看的是青山绿水，你到时人的眼睛就会追寻他想看的东西。所以尤其是在都会区六都里面啊，你进去这个房子，你眼睛看到开阔的景观，你就觉得很爽，这个房子我想买。你只看到开阔的景观，然后等到你买进去住进去第一个晚上，你眼睛开始忘记那个绿，忘记那个大山大水，开始找小东西的时候，发现啊，温刀居然有这个靠腰的东西，基地台长满你家旁边。会不会有这个情况？有，所以看你眼睛看什么。可是呢，房子买进去住进去，你才发现啊，这个对健康不好，你就开始忧虑了，就想转售。好，所以地点再好也没有用，你买了才知道近景有这个东西。所以看房子哦，真的找个没近视的，因为这可能是你近视，所以你看不到你家旁边有基地台这个事情。要搜啊，要扫啊，要扫射啊。那但是万一你今天买到一个基地台房子怎么办？还是有救的啦。好，就是去买那个防电磁波的窗帘。好，我测过，它的确是有效果，只是它会很厚重，没有办法呼吸。但是呢，可以让你安心睡觉比较重要。所以你去买防电磁波的窗帘，把它关起来，在睡觉的时候，你就可以就得不到电磁波的危害。然后每白天的时候打开来，阳光进来晒一晒，然后你去上班，好了，就看到这个真的是很恐怖，真的是睡不着，吃不下饭，好恐怖哦！你家再宽阔也没有用，好，所以买了之后才进警，所以你看房子的时候，记得远的也要看，近的也要看，觉得怪怪的就要去问一下，拜托。最新影片都在好房网 YouTube 频道，记得一定要订阅哦，打开小铃铛哦，第一时间收到最新通知。